妻子为了替初恋传宗接代，要打掉我们的孩子。我妈跪着求他，换来的却是他的责骂。阿奇死前就这一个要求，你们为什么不能满足他？你们太自私了。我妈被刺激到心梗发作，含恨而去。为了尽快怀孕，她缺席了我妈的葬礼，独自去做了手术。手术前还发了朋友圈：你的梦想由我来绘，此生无悔，为你也为我。我冷着脸在底下评论：既然那么爱，何不成为一家人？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发完评论，我立马将吴林拉黑，捧着我妈的骨灰去往了墓园。仪式尚未结束，吴林爸便打来电话，语气中充满了愤怒与责备：赵凯，孩子发育不好，又不是琳琳的错，你让他独自去做手术，住院几天了，你人影都不见，你干的是人事吗？吴林真是煞费苦心，私下将孩子打掉就算了，还扭曲事实给我泼脏水。我深吸一口气，尽力压抑心中的怒火。麻烦你转告吴林，我已经委托律师拟定了离婚协议，到时律师会亲自送到医院去。吴林抢过手机，带着哭腔呵斥我：这是关一个家族的血脉传承，你就不能大度点吗？我仿佛是听到了世界上最大的笑话，止不住冷笑了起来。他把我的孩子打掉时，可有想过我们家的血脉传承？他可记得我妈为了他肚子里孩子，忍着病痛织了多少小衣衫？可我懒得和他争执，只是淡淡的说道：协议有异议，和我律师沟通，等你签了字，我会回来和你办理手续。说完，我不想再听他的回应，直接结束了通话。待妈妈入土为安后，我便拎着行李飞往了海市。这些年，我为了吴林放弃了太多，事业、社交圈、亲人，他接受不了异地，我放弃了好不容易争取来的升职机会。他不喜欢我的朋友，我渐渐断了他们的联系。他说婆媳关系难处，我将我妈送回了老家。在这段婚姻里，他如同一位专横的统治者，他理所当然地占据着被爱者的所有特权，毫无顾忌地消耗着我的情感。孩子的离去，如同冰冷的刀锋，割断了我心中的情感纽带，让我无法再感受到对他的任何爱意。我知道，以后我要为自己而活。落地海市后，我和 HR 紧密合作，迅速搭建起新公司的人员架构。我带着团队从零起步，发展到20多人，并为公司带来数百万的业务。这段时间的努力，让我重新点燃了对工作的热情与干劲。原来，没有吴林的束缚，每一天都是如此自由且充满可能。在这期间，我一直和律师保持着沟通，他也非常尽心尽力，递交了很多次离婚协议给到吴林，但吴林每次都以各种理由推脱，并未给出正面的回应。我做好了打长期战的准备，让律师先向法院递交离婚申请。2个月后，我飞回申城，准备出席第2天的庭审。回程的路上，好友给我发了吴林朋友圈的截图，即便世人不解，我依旧执着于初衷。配图是周启手捧鲜花和吴林的贴脸合照。若是以前，我定会因这些事情而气得面色铁青，与吴林争执一番。然而现在，我看到这些事情时，内心却毫无波澜，仿佛在看别人的笑话一般，淡然处之。回到家已是深夜，一开门，吴林双手环胸坐在沙发上，双眼通红看着我：赵凯，你凭什么把我拉黑？还有，你凭什么不打招呼就离开申城？一走就是2个月，我拉黑你去哪里？还要给你打报告吗？你找我干嘛呢？
多妨碍你和周启浓情蜜意。我淡淡的回应，只是拉黑而已，与我过往的坚持相比，又算得上什么呢？我拉着行李箱往里走，却见周启送给吴林的红玫瑰正明晃晃地放在餐桌上。他送你的玫瑰挺好看的，但劝你不要往我家里放。我妈去世不久，一切肃静为主。吴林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仿佛才意识到我妈是被他气得离世的。我淡淡瞥了他一眼，早点休息，明天一早还要开庭。吴林愣住了一下，眉头紧锁地看着我。你非要走到这一步吗？我答应不，等阿启的孩子生出来，我再给你生一个。而且我才做完手术，你这时候还要和我离婚？你以往体贴和爱意都是演出来的吗？他的思维方式总是难以捉摸，好像肚子的孩子是个可有可无的产物，他能自由决定孩子的去留。吴林好像忘了，我妈只有1年的寿命，她比任何人都期待孩子的降临。她紧咬牙关，做化疗，吃难咽的药，就为了活到见孩子那天。哪知唯一的期盼都被吴林生生掐断。我好笑看了他一眼，是我让你去做手术的吗？你下面都要被周启捅了，你觉得我还会要你吗？你不觉得脏我还嫌恶心呢？我妈被气死最主要的原因是得知吴林打算以自然受孕的方式为周启生个孩子。吴林不可置信地看着我，你备孕1年多难道还不懂吗？自然受孕的孩子是最聪明的，既然我要为阿启生孩子，肯定要选最佳的方式。再说了，我们也只是1、2次而已，你至于那么介意吗？我被吴林厚颜无耻的发言气笑，想要离婚的念头更加坚定。介不介意不重要了，明天把所有事情解决掉。你要为周启生一窝都可以，今晚我睡客房。我的话仿佛点燃了他内心的怒火，他瞪大眼睛，怒气冲冲地指着我，声音尖锐而坚定：这可是你说的，赵凯，你最好不要后悔。原以为经过昨晚的争吵，吴林能感受到我要离婚的决心，没想到我一睁眼就发现他身着清凉，钻进我的被窝，神情娇媚地看着我。如果你还是介意自然受孕的方式，我可以考虑人工受孕。那还是你的。我被他发癫的样子恶心到起了反应，干呕着跑去洗手间。待我洗漱完毕，他又端着摆盘精致的早餐递到我面前，讨好地看着我。我特地为你做的早餐，你尝尝。在一起7年，这是他第1次早起为我做早餐。换做以前，我会感动到热泪盈眶，可如今，我只觉得他这样刻意的讨好令人生厌。我侧着身子避开，走进厨房泡了桶泡面。吴林一副受伤的样子看着我，哽咽着说：我都已经在做让步了，你还想怎么样？我冷冷看了他一眼，我只想离婚。吴林将手里的早餐狠狠摔进垃圾桶，跑进房间哭了起来。换做以前，我必会跟进去扮孙子哄着他，如今我不想哄了。匆匆吃完早餐，我先去了墓园看了我妈，再往法院赶去。开庭前，我心盘算着这次要处理好所有的事情，安心回海市工作。但我万万没想到，吴林将一张确诊怀孕的诊断单递交给审判长，并以此为由将拒绝了我的离婚请求。我被吴林的厚颜无耻气到咬牙切齿，当着众人的面指出孩子不是我的，并再次提出离婚申请。吴林又递交了一个视频，他失望地看着我：赵凯，明明在1个月以前，你和我还在家里共赴云雨，你为什么说孩子不是你的呢？难道你就那么恨我吗？你为了离婚，真的要不择手段，往我身上泼脏水吗？那神情，那语气，
就像我是十恶不赦的恶人一样。视频里男人的身形确实和我有7、8分相似，但我深知那不是我。我百口莫辩。审判长以女方在孕期为由，驳回了我的离婚申请。离开法院前，吴林将我堵在停车场。赵凯，你不回家，你要去哪里？我怀着孕呢，我需要你的照顾。本就心情不好的我，被吴林的话气得够呛。我瞪着吴林，心中的怒火熊熊燃烧。吴林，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你怀孕关我屁事啊！你找周启照顾你啊！吴林听了我的话，脸色瞬间变得苍白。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只是希望你能陪在我身边，关心我，照顾我。我看着吴林那理所应当的样子，心中不禁有些好笑。他还以为我会因为他的一句话就舔上去，真是太天真了。想起2个月前，我是如何跪在他面前哀求他留下孩子，而他又是多么的坚决拒绝我。现在他却以为我会为了他的一句话就改变态度，真是可笑。吴林，你还以为我是2个月前的那个我吗？我冷笑着说道。吴林，你是不是忘了，你杀掉了我的孩子，气死了我妈？你还有什么脸要求我为你做任何事情？你觉得你还配吗？吴林脸色瞬间变得难看，他瞪大眼睛看着我，仿佛不敢相信我会这么说。我不屑地笑了笑，转身走向另一侧，不再理会他。所有的计划被打乱，我只能提前回海市继续上班。1周后，前台却将吴林领进了我办公室。我像见到鬼一样被吓了一跳。吴林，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吴林的笑容中带着几分俏皮，他晃了晃手中的饭盒。我怕你吃不好，特地跟来照顾你的呀。惊喜吗？从前他也会时不时制造一些惊喜，那时我爱死了他这般俏皮的模样，只觉得爱他一辈子都不够。可自从周启回来后，这样的惊喜，这样的笑容，我再也没见过。现在再看那些曾经让我心动不已的俏皮，只觉一阵寒意袭来，恶心与愤怒在胸中翻涌。我咬牙呵斥着吴林：“你演戏上瘾了是不是？你以为扮起贤妻良母的戏码，我就会感动吗？”我指了指他的肚子，一副恨不得撕碎他的模样。你注意点胎教吧，带着你肚子的野种来给我送饭，你不觉得恶心？我还觉得膈应呢。吴林似乎被我的话语刺痛了，他的眼神中闪过一丝痛苦和不解。作为你的妻子，给你送饭有错吗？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呢？我沉着脸，一字一句问吴林：“你到底想干什么？”他上前扯着我的衣袖，低声哀求着：“我离不开你，孩子生下来后，我们还和以前一样，好吗？只要一想到以后的日子里没有你，我就整夜睡不着。”阿凯，从始至终，你爱过我吗？我厉声打断他的话。那你在周启身下承欢时，可有想起过我？吴林脸上写满了难堪，嘴唇微微颤抖，想要开口辩解，但喉咙里却仿佛被堵住了一般，一个字也说不出来。我指了指桌上的饭盒，语气坚定地说：“拿走吧，别再纠缠于这些无意义的事情了。”见我下了逐客令，吴林急切地问道：“等等，你究竟怎样才能放弃和我离婚？”这个问题让我有些意外，因为我从未考虑过放弃离婚。自从吴林打掉我们的孩子那一刻起，这段婚姻就已经名存实亡了。吴林见我沉默不语，似乎下定了决心。如果我把这个孩子打掉呢？没有如果。从你打掉我们的孩子开始，我们的缘分也已经结束。我毫不犹豫地回答，因为在我看来，他不可能做出那样的决定。周启在他心中的位置已经根深蒂固，何况周启还活着，
他也不可能不经过他的同意，私下处理掉他的孩子。他之所以如此询问，不过是想窥探我的内心，看看我是否还对他抱有一丝情感。吴林突然就哭了，哭得泣不成声。我只是想给周启留下一个孩子。你以前什么事都依着我，我以为这次你也会依着我。是啊，以前我什么事都依着他。5周年纪念日那天，我高烧不退，但他却闹着要一个独一无二的纪念日。我忍着身体的不适，预定了他最喜欢的餐厅，亲手为他准备了惊喜，还精心挑选了他一直想要的礼物。然而，我在餐厅里度过了一个漫长而寂寞的夜晚，他始终没有出现。那一天，我的身体被高烧折磨得虚弱不堪，最后昏倒在餐厅里。直到第2天下午，他才姗姗来迟，和我解释周启家的猫生病了。他在周启家里照顾了猫咪1晚上，从始至终，我的感受似乎都变得不那么重要。吴林还在哽咽，双肩一颤一颤的，显得异常脆弱。曾经我最不能容忍他流泪，每当看到他眼眶泛红，我的心都会如被撕裂般疼痛，恨不得立刻拥他入怀，轻轻地为他拭去泪水。然而现在我明白，有些人注定无法改变。我递过纸巾放在他面前，自己擦擦。你肚子里还怀着孩子，不要到处跑了，回申城吧。不，我不回去。吴林突然抱住我，不要赶我走，可以吗？他的身体散发出微弱的温暖，偶尔还能闻到那熟悉而令人怀念的淡淡香气。然而现在我只是皱着眉头，推开他紧紧抱住我的手，头也不回地走出办公室。我没想到吴林为了不离婚，竟将我挂到了网上。周琦每天都会在自己的社交账号更新抗癌视频，俊美的容颜，凄惨的身世，坚毅的精神，一套组合拳下来，周启收获不少粉丝。此时，周启正开着直播，接受某视频号的采访，手机里响起周启的声音：“琳琳为我付出了很多，我很愧疚。”吴林穿着周启送给她的小白裙，握着周启的手站在一旁，如同恩爱夫妻般。这时，记者将话筒递到吴林跟前，语气犀利问：“吴女士，听周先生说你为了他，还将腹中3个月的孩子打掉了，请问是真的吗？”吴林脸色僵了僵，他慌张看了眼周启：“阿启，这你也说了吗？”周启目光热切地看着吴林：“你为我做了那么多事情，我一定要让大家都知道你的好。”周启爸妈也在一旁将吴林捧得天上有地下无，说吴林就是现代活菩萨，拯救他家的血脉。吴林被他们感动到了，双眼霎时间红了。还是你们懂我的好。他眼神坚定地看着摄像机。其实孩子本来也不健康，我和家人商量后就做出了手术的决定，但我的丈夫并不理解我，觉得是我故意打掉孩子。这段时间一直和我闹着离婚，我知道他介意，所以我决定用人工受精的方式为阿启留个后代。但没想到，我的退步还是换不来他的谅解。就在前几天，我不顾虚弱的身体去海市找他求和，他却将我赶出了办公室。赵凯，如果你看着这条视频，请你再三考虑一下，不要和我离婚，好吗？我真的很爱你。而周琦也在一旁附和：“赵先生，我和琳琳真是清白的，请你不要误会我们。”琳琳回来后一直在哭，我看着都心疼，我不禁翻了个白眼。周启凭着抗癌人设吃了不少红利，这次又妄想制造舆论让自己红一把，而吴林却像个傻白甜一样巴巴赶着送人头。可他们忘了，网友可不是那么好骗的。
尽管他们扭曲事实、乱说一通，但精明的网友还是很快理清了来龙去脉，在直播间纷纷评论：不是，你说孩子不健康就不健康，请问有相关的报告吗？同意楼上，如果孩子真的不健康，她老公也不会不同意的，肯定是故意瞒着。我去，人工受精就不算出轨了？你这破话术挺新奇的，把出轨说得如此清新脱俗，我也是小刀拉屁股开眼了。周启看到网友的评论慌了，找了撇脚的理由关了直播。闹剧看完后，我将直播录屏发给了律师，这有力的证据可不能浪费了。尽管周启直播间的时间很短，但还是造成了一定的热度。我被网友扒了出来，成了人尽皆知的怨种绿帽男。同事和客户望着我的眼神，都透露出一种难以言喻的同情与理解。我不得不在我本人的社交账号发出声明：办理离婚手续中，一切已淡然接受，恭喜他们喜得贵子，祝早日成婚。发完声明没多久，吴林爸的电话打了进来：赵凯，琳琳被你气到进医院了，你赶紧给我回来。原本我不想搭理他们的，吴林进医院有周启就够了，但想到二审快要开庭了，这几天也有不少人想看我的房子，就收拾了行李提前回去。在律师的陪同下，我去了医院。等我赶到时，吴林爸在病房外拦住我，一脸不悦的样子。不是我说你，琳琳才流产完，马上又怀了一个，难道你一点都不心疼吗？我看了吴林爸爸一眼，语气平淡：叔叔，你不知道她怀的孩子是别人的吗？吴林爸爸直接呆住了，直愣愣地看着我。律师很有眼见力，拉着吴林爸走到一边，向他解释了来龙去脉。这时他才恍然大悟，吴林把他们骗得团团转。吴林爸脸上浮现出些许无奈，看着我叹了口气：小凯，对不起，我不知道。我抬手打断了他的话，走进了病房。吴林妈正喂着吴林喝粥。老公，吴林看到我，当即一副委屈巴巴的表情。医生说我太着急，所以孩子着床不是很好。最近我又被别人网暴，搞得很焦虑，可能对宝宝会有影响，关我何事？我没有表现出任何情绪，只是点点头。哦，那你注意休息。吴林妈瞬间不乐意了，一巴掌打在病床上，起来瞪着我：琳琳嫁给你吃了多少苦头？流产时你妈才去世，你不陪在她身边，我们能理解。可现在她又怀了一个，你还不着边？你还是不是个男人？我斜了她一眼：阿姨，哪个男人能接受自己的老婆给别人生孩子？吴林妈像被点燃的炸药一样，指着我的额头大声道：你自己没本事管住自己的老婆，这事能怪谁？我懒得和他们拐弯抹角，直接摊牌道：我只怪我当初应该早点和吴林离婚，这样我妈妈就不会被活活气死。吴林，如果你还念着这7年的感情，过几天开庭你最好爽快点签字。赵凯，你真的要这样决绝吗？吴林眼神中满是难以置信，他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我们7年的婚姻，难道就这样轻易结束了？你不能将你妈去世的错全推到我身上，明明她命就不长了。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尽量让自己保持冷静。吴林，不是我无情，而是你一直以来对我们的婚姻都不够认真。从你擅自将孩子打掉那一刻起，你就该知道我和你是不可能了。我想起周启刚回国那段日子，吴林整个人像失了魂一样，他总是制造各种机会和周启独处，对周启无微不至，事事俱到。我还记得那次，我因为工作压力过大，
身体出现了严重的不适，几乎无法正常生活。我打电话给他，希望他能回来照顾我，然而他却告诉我他正在和周启一起吃饭，让我自己照顾好自己。那一刻，我的心仿佛被撕裂开来，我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孤独与无助。这样的事情还有很多很多，它们像一把锋利的刀子刺入我的心脏，让我对他的信任和感情渐渐消磨殆尽。而孩子的事情更是成为了压垮我心中最后的稻草。如果你是介意周启的存在，你放心，他快死了，还有半年的命，你开心了吗？吴林挺直胸膛，内心忐忑不安，脸色由白转红，声音沙哑而颤抖地为自己辩解。如果有的选，我肯定会先让我们的孩子出生的。可是阿奇只剩半年时间啊，他等不了。你就不能理解我吗？想要离婚，除非我死。我突然被他的固执惹得哭笑不得，彻底失去了与他继续争执的耐心。吴林，你不要以为你怀孕了，我拿你没办法。最坏的打算就是等孩子出生后，我申请做亲子鉴定，结果出来，法官依然会判我们离婚的。我说完后便转身离开了房间。二审前，律师递交了我们搜集到的最新证据。吴林这下无法辩解，只能承认肚子里的孩子是周启的。审判长，我这样做也是做善事啊，你为什么要支持赵凯？为什么你们所有人都不能理解我呢？在场所有人都用异样的目光审视着他，仿佛在看一个彻头彻尾的疯子。拿到离婚证那一刻，我不自觉松了口气。吴林却看着手中的离婚证，眼神空洞而迷茫，仿佛失去了灵魂一般。他试图微笑，却只能挤出一丝苦涩的笑意。我感觉自己就像个笑话。曾经我以为不管我再怎么做，你都会原谅我。可现在，他的声音渐渐哽咽，泪水在眼眶里打转。我不觉嗤笑出声。爱情是平等的，没有人应该为另一个人牺牲所有。吴林还想说什么，我拿起手机在他跟前晃了晃。我现在很忙的，先走了。他深深注视着我远去的背影，或许他还未能适应我已不再围着他转的日子。我用了1周时间和申城告别。曾经，我为了吴林决定在此地停留，如今也因为相同的原因离开了这里。整理行李时，我发现了我妈妈为那个未曾谋面的孩子精心编织的小毛衣，我不禁泪流满面。回头看去，一切都已物是人非。离开申城的前夜，我召集了所有好友，共同庆祝我的重生与解脱。那些因吴林而渐行渐远的朋友们，在见到我时都热情地拥抱我。兄弟，好久不见了，恭喜你重获自由，太好了，你终于摆脱了那个束缚你的枷锁。这婚离得好啊，你值得更好的生活。那夜，他们将那些平时不敢说、不能说的话都倾诉出来，我也笑着自嘲，用幽默的方式来化解这些年自己做的蠢事。晚饭结束，大家还意犹未尽，不约而同提出去下一场。无事一身轻的我，自然不会扫大家兴，拉着大部队去了申城最有名的 KTV。当我们走到大厅时，却碰见了本应在医院的周启。他搂着一个年轻女子，你侬我侬，举止间完全没有直播时的病态。他看到我时明显一愣，但很快恢复了平静，优雅地与我擦肩而过。朋友们纷纷驻足观看，啧啧称奇。好家伙，快死了还能出来泡妞，我去，16群下死做鬼也风流吗？我本想私下提醒一下吴林，但转眼这个念头被我打消了。尊重他人命运，不介入他人因果。回到海城后，
我立马投入了紧张的工作当中。远在深城的朋友倒是经常记挂着我，不是给我介绍对象，就是给我说些吴林的八卦。那晚的事情还是传到了吴林那里，他和周启在医院大吵了一架。周启觉得他完全拿捏住吴林了，也不装了，直接和吴林摊牌。我都快死了，难道我还要为你守身吗？开玩笑，我又不是赵凯那个傻子，及时行乐懂不懂啊？你呀，回家好好安胎吧，把我的宝贝孩子气出个好呆来。我唯你是问。连周启的爸妈也一改之前感激的态度，对吴林连呼带喝。男人在外面风花雪月怎么了？只要他心里有你就够了。要我说，阿启这样还不是你的原因，你没把他服侍好。吴林被气到进了急诊，孩子没保住，而吴林也因短时间内做了2次人流手术，彻底失去了做母亲的资格。听完后，我不免一阵唏嘘。当初周启和吴林提分手，就是嫌弃吴林家里穷，转身投入一个家境好但长相普通的学姐怀里。后来他被学姐踹了，发现吴林过得比他还好，又巴巴贴了过来，想尽办法占吴林的便宜。吴林也不长记性，不听我的劝阻，不顾自己已婚，和周启不清不楚了起来。有句话说，比白月光更可怕的是死去的白月光。得知周启命不久以后，吴林每晚都是哭着入睡的。那一刻我才知道，周启在他心中的位置远超于我。可如今他又再次被周启伤害，痛入骨髓。再见吴林时，已是2个月后。我被前台小妹带到楼下时，吴林周边已围满了人。只见吴林身穿当初我为他买的婚纱，手捧玫瑰花束。这番情景令我想起当初他向我求婚时的那一天。赵凯，你愿意娶我吗？赵凯，你可以原谅我吗？回忆与现实重叠，不变的是，开口的那个人还是吴林。他越过人群，缓缓向我靠近，脸上洋溢着期待与渴望的神情。赵凯，再给我一次爱你的机会，好吗？我没有说话，只是默默地看着他。突然，吴林单膝朝我下跪，缓缓举起早已准备好的戒指。经历了那么多事情，我才发现，你才是最值得我托付的那个人。我知道，我之前做了很多伤害你的事情，我也知道，这些事情可能无法弥补。但请你看在我们多年感情的份上，原谅我一次，给我一次赎罪的机会。我发誓，以后我一定会好好爱你，就像当初你爱我一样。赵凯，请你重新娶我一次好吗？吴林的举行感动了围观群众，不少人为他说好话。小伙子，女孩子都那么主动了，你就不要矜持了。对呀，在生死面前，一切都是浮云。最重要的是把握当下。我不觉嗤笑出声，他们不知道，我在1天时间内失去了2个亲人，而罪魁祸首此刻正站在道德制高点，妄想用舆论道德绑架我。我们已经离婚了，你回去吧。谢谢你能够发现这几年我对你的付出，可惜一切都晚了。我突然感到一阵凉意袭来，原来是雨点开始落在我的脸上。天空突然变得阴沉，毫无征兆地降下了雨。原本围观的人群因雨势而迅速散去，广场上很快只剩下我和吴林。我们就这样站在雨中，任由雨水淋湿我们的衣服。吴林手中的花束也被雨水打湿，花瓣上沾满了泥土，失去了它原有的鲜艳。而这束花就像我们之间的爱情，从它被雨水打湿的那一刻起，我们之间那段美好的回忆也如同这些凋零的花瓣一般，渐渐消失在风中。赵凯，我们之间真的没有可能了吗？吴林哽咽着问道。
雨水混合着泪水在他的脸颊上流淌，模糊了他原本清晰的轮廓。我沉默片刻，最终只能无奈地点点头。是的，我们之间已经结束了，你应该放下过去，好好面对以后的生活。吴林的眼中闪过一丝哀痛，他缓缓蹲下身，婚纱的裙摆在泥泞中散发出凄凉的气息。我看着他，心中五味杂陈。我们曾经深爱过对方，但他的背叛让一切变得无法挽回。好啊，你这个臭婊子，竟然背着我儿子找姘头！一声愤怒的斥责声传来，一对中年妇女撑着伞，快步朝吴林走去。吴林脸色苍白地望着他们，快速起身躲在我身后。来的是周启的爸妈，我很惊讶，他们竟跟着吴林来了海市。只见周启妈上前死死掐了吴林一把，恶狠狠瞪着我们。你的老公躺在病床上等着人服侍，你倒好，和前夫卿卿我我的。周启爸没吭声，但望向吴林的眼神带着极大的不满。吴林吃痛，双手依然死死捏着我的衣角。赵凯，救我！他们要抓我回去。听到他的话，我不禁皱眉，掏出手机准备报警。周启爸大力拍落我的手机，指着我威胁道：“这是我们的家事，你少管闲事。”我扭头望向吴林：“你需要我报警吗？”吴林犹豫看了我一眼：“闹到警察局多不好，阿启知道了会很伤心的。”我不禁苦笑，都到这地步了，他的心里还顾及着周启的感受。好，那我先回去了。我轻轻推开吴林的手，缓步往大厦门口走去。吴林的呼喊声还在身后回荡，我像没听到一样，径直走向电梯口。吴林被周启爸妈押着回到了申城，为周启喂饭、擦身、端屎端尿。期间，吴林的爸妈去过医院，想强行将吴林带回家，吴林却一反常态，拒绝了他爸妈，声称要服侍周启到他死那天。你真是够犯贱的，和赵凯在一起一点苦都吃不得，现在却做起了免费的护工。吴林妈怒其不争，指着吴林的额头大骂：“你真是错得离谱啊！我能怎么办？他不愿意离婚，我能怎么办？”吴林捂着脸痛哭了起来。我知道我错了，可这个世界上没有后悔药啊！如果我不服侍他，他就要把我挂到网上，让人网暴我。吴林爸妈带着一身怒气走了。吴林继续做起了周启的牛马。周启死那天，吴林给我发了个短信，我去墓园看了阿姨，对她说了很多句对不起，对不起，祝你幸福。我并未回复，并将这条信息删除了。3年后，我带着孕5个月的妻子回申城，去墓园看了我妈。雅雅抚摸着肚子，轻声细语：“妈，阿凯给我看了你织的小衣衫，都很好看。”我站在他身旁，轻抚着他额头的碎发。妈，雅雅对我很好，你放心吧。离开时，我们遇到了吴林，他手捧着鲜花站在我面前，呆滞地看着我和雅雅紧紧牵着的手。我拉着雅雅侧身，替她让出一条路。老婆，小心你的肚子。吴林听到我的话，泪水模糊了双眼，缓缓走入了墓地之中。吴林，我轻声唤住他，谢谢你经常来看我妈妈，但她托梦给我，说你打扰她了。吴林愣住了，沉默片刻后低声说道：“好，这是最后一次。”自那以后，吴林再也没去过墓园，我妈清静了，也不给我托梦了。只是在孩子出生那天，我梦见了他，他牵着一个孩子，站在不远处和我挥手：“儿子，我带着这个小可怜投胎去了，你要照顾好自己。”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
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